从空拍画面来看，整个停车场满目疮痍，巨大铁皮和钢架压在车顶上，把钣金压凹。山陀儿12级强阵风吹掀铁皮屋顶，砸在后方停车场，现场至少有10部车以上都成了受灾户。台风也刚过境高雄，车主就跑出来检查爱车，眼前这场景心都碎了。你们是有接到消息吗？还是没有，都完全没有。我们的停车场也都没有联络我们。哦，是哦，我是月租的，我的很严重哎，哇，这台也超严重的。这个是哪里来的哈？这事发就在高雄市三民区顶中路的一处停车场，铁皮到底是哪里来的呢？绕到前面看，一整排店家、早餐店、速食店、娃娃机店等等，铁皮屋顶全都不见了，店面也一片狼藉，生财工具四散，凌乱不堪。是怎么球场啊？不知道，再看地主怎么处理吧。我在猜他这边可能同一个地主啦。今天是他做的这个铁皮屋结构不好嘛，所以才会造成他的让板铁皮跟钢构飞起来。它飞起来就这样砸过去啊。没有，我的认知应该是跟他们手的。山陀台风威力有多惊人？带你来看到在高雄小港机场旁边的这处停车场。那么画面中看到的就是停车场的现状。原本是遮风挡雨挡太阳的铁皮，如今全垮了，压在车子上。挡风玻璃碎裂，钣金凹陷，大约有10多部车辆受损，有的甚至还受困在铁皮下。赶紧叫来大型机具清理现场。业者表示，停车场有投保意外险，这些车损会申请保险理赔。台风天车停在户外停车场，又遇上这么大的台风，风险本来就很大。车主自己若没保到已事险以上，部分修车费恐怕只能自掏腰包。东森新闻南部中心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